全球现场时间要来看到，现在台美关税已经达成了协议，确定是降低到15%，但是呢，台积电必须要在美国加盖至少有5座的晶圆厂。现在美国媒体《华盛顿邮报》日前就刊出了一位美国的资深政治记者投书，指出之后台积电扩大在美国投资是潜藏着不祥之兆，因为美国的目标是要在2029年之前要达成半导体供应链的独立。那未来的总统还有多大的动力能够嚇阻中国大陆的侵略呢？好，另外呢，他也指出了一个关键点，就是台湾的细盾现在看起来可能不再是牢不可破了。那么同时间，美国财长贝森特他人在瑞士参加达沃斯的世界经济论坛的时候，再度就提到了，他认为全球经济最大的风险在于，其实有97%的先进的晶片都是集中在台湾。那如果台海真的爆发了冲突的话，将会带来了经济的末日。而就在这个美国总统川普他到瑞士去参加论坛的前夕，他在这个白宫记者会上头举行了他就职1周年的记者会，再度提到台积电，因为他大秀自己上任之后的政绩，说有非常多的企业承诺扩大在美国投资，这其中就包括了台积电、还有苹果以及辉达等等的大企业。而在美中关系，他再度提到和习近平关系很好，他大赞习近平是一个不凡的男人。好，当然了，这个表态呢，其实也是要为了4月份的川习会要先铺路。另外，美中的贸易团队也会在近日要举行新一轮的贸易磋商谈判。美国代表葛里尔他就表示说，在川普总统和习近平主席计划在4月份达成了这个会谈的前夕，美中将会进行新一轮的贸易谈判，要尝试可以进行的贸易，并且聚焦在非敏感的领域，希望能够达成进一步的协议。而同时间，这个大陆外交部的发言人郭家坤在昨天的例行记者会也指出，中美双方应该要共同落实好两国元首达成的共识，为中美的经贸合作注入更多的稳定性和确定性。好，回过头要看到川普，他说这个习近平是一个不凡的男人。他是在21号的瑞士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上就被记者问到说，那对于4月份即将会举行的川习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呢？他也重申跟习近平的关系非常的好。So I've always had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Xi and with President Putin. Talk about, the larger powers. But I've always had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Xi of China. He's an incredible man. What he's done is amazing. He's highly respected by everybody. 而川普他在达沃斯经济论坛的时候演说，他也有再度提到控制格陵兰的议题。他说要控制格陵兰是为了保护全世界，并且公开点名批评加拿大的总理卡尼。他说加拿大应该要对美国心怀感激。For national and international security, and to keep our very energetic and dangerous potential enemies at bay, is this land on which we're going to build the greatest golden dome ever built. We're building a golden dome that's going to, just by its very nature, going to be defending Canada. Canada gets a lot of freebies from us, by the way. They should be grateful also, but they're not. I watched your Prime Minister yesterday. He wasn't so grateful. 川普点名加拿大总理，其实就是在回应卡尼，因为卡尼在前一天也在世界经济论坛的演说，他说现在国际秩序出现了断裂，大型的强权在以关税作为谈判的筹码。尽管他是没有直接点名川普或者是美国的，但是川普后来的演说就指出说，加拿大在安全还有生存上是高度依赖美国，他认为加拿大是应该要感激美国的。而另外来聚焦是日本的政坛，日本的国会众院大选预计要在2月8号就要举行投开票。自民党在21号正式公布众议院大选的选举公约，内容涵盖了经济、外交、安全保障、政治改革，还有宪法修正，以及外国人政策和教育等等的多个面向。其中的外交部分再度表明了台海和平稳定是非常重要的。外交では中国とは開かれた対話を通じ建設的かつ安定的な関係構築を目指すとした上で台湾海峡の平和と安定は重要としています。好，这份选举公约除了是强调以日美同盟作为基础的轴心，要推动自由开放的印太战略，而针对中国大陆，自民党表示将会透过开放的对话，致力于建立建设性且稳定的关系，但是对于挑衅行为，将会保持冷静且坚定的态度要应对，并且强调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也显示日本政府在区域安全的议题上的一贯立场。
以上就是这一节全球现场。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